送别墅。那送别墅这个目标太大了。杨总，你还不去啊？咱姐都办好饭了。哦，这一去。费事了，赶紧去。那你快吃饭吧。吃饭。又办好饭了。办好了，孩子都吃饱了哈。你快吃吧。这饼啊，鸡蛋饼啊。手抓饼。哦，哎呀，这个怪丰盛。愿吃煎饼，吃不咸吃煎饼行。都吃完了，就我没吃。俺都没吃，等着你这。好吃吧？好吃。说俺还得吃煎饼。行了，吃饱了。小辉，你看，今年流行第一季就接着买黄金。真的吗？杨总，赶紧给咱姐安排个。早就安排好了。你什么时候安排的？我都不知道。那我能给你说吗？还真有吗？那绝对的，行吧？哎呀，这是给我买的吧？他都在你手了，不给你买了。是不是给你买的？不对呀，他送给我一个了呀。给了，一会儿买俩。上回出事的时候在那出去吃饭，你忘了吗？你说过，我就想着了。这会儿呢，我一会儿买俩，买一个戒指，买个手链。戒指呢，我送给小孙了啊。这也太贵重了吧？这有什么贵重的？关键送给你一个更贵重的。什么贵重的东西啊？不能跟你说啊，秘密。等我送给你的时候再跟你说，行不？你看。啊，我看着这太贵重了，我就不大相信，怎么似的？都在你手来了，还是什么不相信的？你看看，真好看吧？好看。就送给你的。他送给我了嘛？这不是他送给你的吗？啊，我这也太幸福了吧！给你有素质就行了。哎呀，老杨总太给力了。下年星姐姐给弟弟送什么了？送别墅。那送别墅这个目标太大了，我估计够你说呛。说就行了。你说说我听听就行了。店里有要东西的，我先上店，一会儿我就回来啊。要哪？上店，俺就回来了吧？那我也去了，我去看看。今天去啊，去一块儿呗。行，那走呗。我也去。走。一块儿走。来。正好来一趟哈，上俺姐个店再去看一下。到俺姐个店了，当在一个满是路 L 的城市里，突然有一辆路球的车，是多么的显眼。走，上姐店看看啊！你来过了吗？咱姐办这个店？没来过，我也第一次来。都过去看看他。姐，这个店比上个店好哟，2趟啊。这个店2趟。你在编什么？编个草原式挂件儿。是都你自己编的哦？都是我自己编出来的。哦。这孩子就是款式，他们看好款式，你给编呗。他们自己选好款式，我就给编出来。你还会这门手艺哦？看看。你跟谁学的？自己学的呗。还行嘞。来看看哈。哇，好漂亮的手工！姐，这就编好了哦。这里头成品了。哦，你给我编个不行吗？可以啊，你自己选吧，选哪个我就编哪个。还要钱吗？自己第一的还要钱吗？那你还一码是一码。快选，看中哪个要哪个。我看都真好看啊！我看着都怪好看。都好看，反正不能都要哟。要不你给我选个吧。就它了。要放的不行吗？要什么？你不说天圆地方吗？天圆地方。我天在陆地上生活，我要个放的行。有。行。你给我编个呗。杨思源这跟你大闺学手艺的哦。我学会了，给你编个车挂。哎呀。了不得。然后再给俺妈编个手链，行吧？行。
那你得好好学哈。啊。这全碗什么都有哈。好了。好了啊，那给我挂钥匙，正好缺个这个。来。行。行吧，好看吧？挺好。送给我了哈。都给你了。行，那我装着了啊。10碗的15只了啊。那收着吧。要不今儿我请你吃个冷一炒鸡吧，咱自己炒我上你家。哎呀，这你还得请客嘛，上俺家吃吧。我就上你家，我杀个鸡，我上你家弄个冷一炒鸡给你尝尝。咱去杀鸡去吧，咱姐给咱编个车钥匙扣。行，走，咱去杀鸡。让陆L的尝尝咱冷一炒鸡啊！你看这海鲜，上海边不缺海鲜，一上市场到处都是海鲜的味道。老板给杀个鸡来，自己家里吃。你3人这什么造型啊？我们3个人不是街上最靓的仔吗？我们是中秋节的显眼包。最靓的仔，显眼包。你呢？我也是显眼包。你也显眼包。俺姐给我编个手链哈，你必须得安排上冷一炒鸡。在日照吃不了正宗的冷一炒鸡，咱就给那个正宗的冷一炒鸡。冷一人炒的鸡不就叫冷一炒鸡吗？冷一炒鸡来了，怎么样？你看这个小嫂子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这是俺姐夫头回吃我炒鸡。正宗的临沂味儿。临沂人炒的鸡叫临沂炒鸡。好吃。丁子宝，好吃吗？好吃。臭子，好吃吧？杨思源吃的什么？吃的不是。什么？鸡肉。鸡肉，不鸡翅的。不是。这不鸡翅的吗？还有，展翅高飞啊！这是鸡翅的。哎呀，小孩有的。俺得回家了哟。这一视频就到这吧哈。再见。我试着我行呢。